像，很可怕，很夸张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大排长龙，希望不要太久，好吧，我们赶快去，你去滑雪吧。朋友，你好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怎么在这里？怎么那么太巧了吧 ，Karina？ 哇，是啊，哇，这里要剪进去啊，这里要剪，不要不要剪，好，来这里好了，这里好了。你不是有买很多装备？没有什么，很多啦，没有。我看你在狂 post， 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那只是全部都换新。我全副武装这样子吗？对啊。有机会难得可以测试一下这个 Oakley 的 Airbrake XL， 听说是在滑雪界蛮高级的滑雪镜，所以刚好现在已经6:30-7:00了。你确定看的是手表吗？不要这样堵我走。那我们现在去雪场，现在雪场开始。Hello, Karina。嘿。我们现在要去做什么呢？是要去到 The Cut。The Cut。对。好哦，那我们先暖身一下吧，好吗？好。Okay, let's go。Hello, hello。状态还好吗？好冷。好冷。很缓慢。所以目前刚才测试一下，这个 Oakley Airbrake XL 还不错呢，因为。Karina， 我发现说它像这种天气啊，会立刻起雾嘛。嗯。可是它这就是发现它通风，对，就是非常，就是很通风非常好，它不会起雾。但是它是夜间模式，所以说真的是可以看得到空空洞洞的。如果是你看不到，因为平常你戴的话，你会看不出来。对。但是的话，戴这个镜片的话，真的有差别。好，交换雪镜了，让 Karina 感受一下。Hello。现在你戴到 Oakley 的 Airbrake XL 感觉如何？我觉得还蛮。贴着这里，鼻梁这个地方，然后这里也都很舒服，这样好舒服啊！这样好帅气哦！很快很快，好，那我们就再下去 cut 一次，然后让你测试一下它的夜间模式，看它的镜片感觉如何 ？OK， 好，出发！它是因为我就是它整个镜片这样子很宽广哦，然后看起来蛮帅的哦，对，其实帅。对，下一次我们早上去哦，你觉得会更帅？对啊，它是整个是银色的。下一个圈就是说，如果你放在头上或者是没有的动，它真的会起雾，很容易。对，所以说尽量我就戴在身上这样。好，好像没有。我很怕撞到你。要说真的，夜间模式真的是。看得到，就是全部的雪道，或者是把它对比全部调高。就是我发现我刚才滑了好几次，没有一次起雾。然后我觉得舒适的话，感觉蛮普遍，蛮普遍的哈。那你会推荐大家这个 Oakley Airbrake XL？ 会啊。如果预算 OK 的话，这个预算 OK 的。好，大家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请按赞、订阅、留言。好，那我们大家下次见喽，拜拜。哎，我跟一个朋友哈拉一下，发现真的是 Terrex 那个牌子，真的是哦，一分钱一分货，真的玩那种很高级外套，真的。我刚才看到他全身都是干的，我想说，我滑5小时跟你一样，我整个是深红色的，他是整个是灰色的。